台湾生技公司向德国公司协议购买新冠疫苗，最后破局真相到底是什么？其实一直以来都是众说纷纭。那么就有平面媒体报内幕，说是因为有一名无姓立委介入，才导致协商破局。事发之后，不少的网友在脸书上猜无姓立委到底是谁，而其中民进党立委吴秉睿也在名单当中。网友还发文指控他干涉指挥中心采购疫苗。吴秉睿经过两个多月的搜证，在今天采取行动，针对散布谣言的十位网友提告加重诽谤罪，并且在澄清没有引荐任何公司和指挥中心有接触。对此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主官陈时中也强调了，现阶段并没有任何的立委可以介入，也没有立委来机关署灌输。你们为什么一定要在网络上面胡乱的指控侮辱人？被扣上干预指挥中心采购疫苗的大帽子，民进党立委吴秉睿这口气咽不下去，三号下午大动作到台北地检署，对散播不实谣言的十名网友按铃提告。我绝对没有去引荐任何一个疫苗的公司哦，跟卫福部、跟机关署有任何的交易往来。去年11月中，我国知名生技公司向德国 BNT 购买新冠疫苗破局。平面媒体报道，这是因为一名无姓立委介入进行内线交易，才让疫苗采购破局收场。网友猜测无姓立委到底是谁，更有人直接点名就是吴秉睿。电台电视上的名嘴或是其他政党的民意代表，你要指数的话，指名道姓，没有任何立委可以介入这个事情，哈，这我可以100%的跟大家保证。指挥官陈时中在记者会上帮吴秉睿背书，强调购买疫苗有内部既定基准，外传的立委官说或介入完全没发生。一方面也有法律的顾问，一方面有一个采购的小组做各项决定跟方向的一个检测。陈时中挂保证疫苗采购绝不会受到任何人影响，疫苗还没到，国内杂音不断，指挥中心一再灭火消除外界疑虑。记者林春佑、萧瑞生台北报道。